现在要去吃饭店的早餐，然后我直接睡醒就直接先下去了，不然怕错过早餐。早餐只要10点半，我们现在快9点，现在8点41，还行。等下吃饱了就继续睡，再睡一下。但来这边如果喜欢吃海鲜的就会很赚，好吃。那我就不吃。它如果有熟的鲑鱼，我就可以。刚没看到，那是熟的。那我等下就吃。啊，或是等下那个跟芝领的蒸蛋同一批，可以帮我加个2块吗？好啦，还行。忙完了，着装准备出发。我现在先去浅草寺，原本想要顺便去晴空塔，就看雷门那边拍不拍得到。啊，雷门给大家看，就是要来拍这个地方而已。然后过个马路，然后这附近有很多吃的，大家可能买个小东西。2人はどうですか？よかったらご一緒に。这样应该也算是有合照到了吧？耶！刚好这里就可以看到晴空塔，所以我应该也算是满足到了，有看到就好了。我现在要快速买个小东西吃，然后吃完之后搭地铁去明治神宫，然后就要去涩谷。因为搭过去比较便宜，所以不能一直在花钱搭那个计程车，不然钱都没了。来看看有什么好吃的，想要吃热的。看我的座位，然后他点完之后是要拿这个小卡，吃完饭再结账。然后这边有那个自助的茶可以喝。
涩谷车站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走，先跟着人潮，然后去找我想要的景点。到了。拍完了，其实这种景点真的就是来拍照打卡而已。还好我自己一个人来，因为我这样子比较不会尴尬。因为我真的就是拍完就想走了。然后拍完那个十字路口之后，我现在要找一拳超人的。哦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找到了，找到了。现在搭回来民宿，然后去跟小伙伴们集合。他们现在换了一个百货公司在逛，然后刚刚有给我，现在去找他们。然后顺便刚刚吃个人烧肉，其实它的肉不多，所以晚餐就看他们吃什么，我就一起吃。然后晚上再找栗子君这样，刚好。出来外面呢，这整个都是各个大精品品牌的地方。对面是香奈儿，后面是 Louis Vuitton。然后劳力士在外面，后面这边全部都是，大家都是来买，这边是高消费区啊。药妆、松本清，然后这边有很多这韩国的化妆品，这个卧蚕笔是我平常就有在用的。然后这边也有其他那种推荐的，像这个啊棉片啊、乳液啊什么的，超多。再来看看还有什么要买的。千层，这个也是卖完了。可恶！今天我们3个一起去它是有个 spicy camera， 这个我也是伸手拍的。哇，这个草莓也太多了吧！你的奶茶跟草莓慕斯，苦味还是苦味？苦味。那里面是哪一个吗？栗子我也会吃上面这个吗？对啊。我现在搭到上野附近，然后等李子君。可是我现在要走去他的车站那边找他，等下跟他讲一下，我们会合之后找个东西吃。这里有圣诞市集耶，还蛮漂亮的哦。而且这边就有东西可以吃。哇，是李子君本人呢！안녕하세요。こんにちは，こんにちは。要找他吃什么？真的超大。超大。好特别。好热。我觉得应该是太闷了，因为刚好这里面，他们室内都会开暖气耶。真的跟我朋友讲的，就不用带太多衣服。就你有穿那个，顶多是穿发。你去富士山穿这样不够吧？那天还好，没那么冷。那你们运气很好。对，我们那个很长，那个看不到。对啊，而且很干净啊。因为有的人说可能会被遮一半，我们是全开。
对，跟那个云天气也不稳定。对啊我朋友他几月啊？现在几月？现在12月，他6、7月来的时候就看不到，就是一整天都看不到。对啊，超浪费。我们一整天都有看到，然后那天也没下雨，然后后面晚上就偏比较冷，因为开始风比较大。但导游带我们去吃一间那个，可能他们常配合的餐厅，就包团的餐厅，然后也没有到特别好吃，但就给干嘛？因为那边你只能给他们在。对啊，好像也没什么餐厅。对，那边没什么。对，反正就刚刚你有买什么伴手礼回去吗？没有，因为之前来大阪的时候就买了一些饼干什么的，然后这次就觉得都放着没人要吃。就有分过，然后后面想说买也就买那些。日本飞韩国很近。哦，确实。拍好照了。手机先吃啊。对，手机先吃。这是鸡皮的。嘿嘿嘿。哦，很好吃哎。你今天没有吃涮烧吧？没有。你有吃拉面吗？有，我吃那个阿芙丽，对，我看到那杨丽，好好吃哎。排队对。有排队，可是很快，而且它这样子算下来台币很便宜。300-400。我觉得差不多，可是真的换算下来，比台湾好吃太多了。哦，台湾没有那个柚子盐拉面啊。对，然后因为台湾的很咸，就是你就算吃那种一般的鸡白汤，然后或是豚骨，都超咸，然后很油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日本的拉面就是比较清爽。我吃拉面，日本拉面。对不对？我那边都吃拉面。对啊，就是哦，这算是居留证吗？在的。哎，这个太胖了吧！那把就修成那样，这比较他这边叫做白痴。什么意思？这个人，然后跟旁边这个人有一样吗？他这边叫。对啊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个不对，这个不对，这个是两个人就不是同一个人，旁边这个也不是同一个啊，看起来不是同一个人哎。好丑修太大了。撤退。那日本晚上都还是很多人。李子君要陪我搭到饭店附近，怕我走丢。耶！我现在回到饭店了，要走去对面的 Lawson 买一下明天的早餐。不确定我们明天抵达饭店的时候，机场会有什么东西可以吃。所以以防万一，我要先在这边买我想要吃的，不然也怕明天那边的东西选项并没有到太多。买完之后回去整理行李，我们就要准备明天早上8点半搭车前往机场，然后这12点半的飞机要回程站，回到高雄大概3点半左右，所以等一下也要先把一些该用的工作用一用。我们现在回到成田机场，准备办那个登机手续要回去，一路上都在睡觉。耶！你是谁？耶！好，来点麦当劳早餐。那个有没有薯饼？然后喝个有柠檬红茶吗？对。爽健美茶，这应该是柠檬红茶吧。OK， 成功点完。这里，那这只哦，这张不是给我的。OK， 成功买到猪肉满福堡。而且在这边换算下来只要99块，来吃吃它的薯饼。
我们薯饼选手表现得非常好，非常 OK。水波，对，死亡角度，双下巴角度。但是它的茶，就没那么好了。它是有点像是茶包，然后帮我挤柠檬汁，如果要更酸有，然后无糖的就糖浆，还有给我搅拌棒，台湾的棒，雀巢柠檬红茶。各位，这个日本的很 OK 啊，猪肉满福堡，给几分10分，跟台湾吃的味道差不多。果然连锁店就不会让人失望，但是这个红茶我很失望，可恶，没有雀巢柠檬红茶。顺利抵达登机。